有在追踪 YouTuber 的人一定会认识声音超有辨识度的白痴公主。在以配音出名后，本人甜美的长相也让大家十分惊艳。最近白痴公主更现实公开素颜照，让大家看到她的天生丽质啊 Tilda。最近白痴公主还上传了一段现实的短片，里头竟然公开了素颜照，粉丝也发现除了黑眼圈外，几乎跟原本没什么差异，而且整个超像国中妹。其实之前白痴公主也曾在卸妆后，想到要宣传影片，就素颜拍了一段小短片提醒，画面中的皮肤真的好到没话说，一双大眼也非常吸睛。大家也感叹说，要不是白痴公主实在太爱搞怪，真的很有资格当网美。不过就如她本人自嘲的，现在变成了网美啦。白痴公主的正常照片真的跟她恶搞时反差颇大，笑。也就是因为她超能放开搞笑，大家才会这么喜欢她啦 Tilda。